公司第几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高雄一个负责人失踪，互人发现的时阵已经死亡，尸体互人拼伫崩山的山区，一对县长的翁仔某有重大嫌疑。受雨面影响，气象署针对基隆以南到苗栗发布大雨特报，另外强烈大陆冷气团南下，全台气温拢会下降。G7外长发表联合声明，支持台湾参与国际组织，也删除一个中国的政策讲法，鼓励和平解决两岸的问题。观众朋友平安，欢迎收看3月15公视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郭碧君。高雄一个负责人13甲厝内人讲要出门讨笑，却失联。家属过当天报警，找到人的时阵，却已经死亡，尸体是互人拼伫崩山的山区。警方调查，伊捌去一对县长翁仔某伫前镇区的公司就失踪，加上监视器翕到这对翁仔某捌租车出门，也伫车内底发现血迹的反应，互人按照杀人罪移送侦办。在是透早点外，迄车开伫屏东崩山山区的庄卡路，这台车敢若是用来弃置尸体的车。平常时当地暗时8点了后，真少有人来遮。迄天这台车雄雄开入来，伫遮停这边1点钟才离开。快1个小时都不知道他起来做什么的。没有，我们就是有听到有声音嘛。我们村庄的车子，我们这边总共才170几户嘛，大概谁的车子，谁家的车子，大概一看就知道了。邻近的住户正是有警方来查访，死者是高雄一个60岁妇人人，互发现时阵身躯有刀伤。13家厝内底人讲，要去找这县长的翁仔某讨10万块，出门了后失去联络，家属隔天报警找人。据了解，警方发现死者最后出现伫县长的翁仔某的公司，也发现翁仔某2个人伫死者去找因了后，开着租的货车出来。隔天才行车，无排除2个人是杀人了后气死。离迄天所开的货车也技术验出血液反应，互因无法度辩解，才承认犯案。2名嫌犯涉有重刑，经报警，高雄地方检察署检察官指挥，将该等恶行逮捕到案，并于屏东山区发现被害女子遗体。是你杀了她吗？杀了死去嫌犯甲太太后，带转去家己的公司模仿，对着问话拢头咧咧无讲话。2人敢若迄暗甲死者冤家，用球棒甲刀啊伤害对方，最后甲人弃尸伫屏东的崩山山区。勘查完现场，采集完机证之后，尽快进行解剖厘清死因。那有消息的话，以地检署发言人那边为主。那双方就是债务纠纷吗？还在调查中，谢谢。是毋是因为10万块的债务来起杀机，检警无证实。据了解，死者是伫咧做资源回收业，县长的翁仔某是跳毒业者。死者的资源回收物会交由这个县长的翁仔某买卖，是不是安尼衍生金钱的纠纷，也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桃园北地一间平街，今仔日中昼技术因为门头前的电动车熊熊导火，插头结果的平街就烧起来。消防局派出警员搜救，救出姓赵的翁仔某甲2岁的囡仔，但是3个人拢无喘气甲心跳，是送病院急救。翁仔某甲囡仔救出来时阵，落乌卡，伫病院急救之下，翁仔某是恢复喘气甲心跳，但是查甫囡仔暗头所传出因为重伤宣告不治。初步检视导火烧的物品是包括电动机车、甲厝内的家具、民生用品等等。导火烧的面积大约是瓦10平。桃园市消防局表示，导火烧的原因技术甲电仔卡的轻型电动车咧充电有关系，详细原因是还搁咧调查当中。受雨面影响，北台湾出现局部大雨，气象署继续针对基隆以南到苗栗发布大雨特报，也提醒有短时间内大水雨发生的机会。另外，伫咧今仔日下晡开始，强烈大陆冷气团开始落南，全台会明显感受到降温的状况。另外，今仔日的大雨也和桃园北地甲鼓山区有部分淹水的状况。另外，阁有关雾山区的大陆林道也有土石放落来。透早天顶落大雨，居民提粪斗来吸水。桃园市位于透早就出现继续性的大雨，几个地区出现淹水灾害。3点
开始下雨有没有？我们就已经起来了。是。对，因为我们不敢睡，就听到在下雨，其实这边就很容易淹水。看一下它听到那边，我也不知道那到底是几公分。路边风雨真大，就连广告布条也拢伫要挡袂掉。居民赶紧伫厝内架起架帮防饮水，也毋过拄定内的家具家电也是全浸水，互居民化解袂消。受到方面影响，气象署15中昼针对北北基桃、新竹苗栗，抑个宜兰等8个县市发布大雷雨特报，会当讲规个北台湾拢咧落雨。惊人影响也有大批水石啊为山坡连落来，看到规个点仔甲路面造成车辆无法度通行。关埔山区的大路林道东线5.2公里的所在路石崩落，目前由地勤职工暂时管制出入。另关务站已通知施工厂商，待天候稳定后，即刻进场进行抢修。另外，在新庄区寿山路也出现大雨冲洗，造成路桥倒起状况。经过2点多钟的作业才恢复通行。也个台北市马卡南车因为山区路雷影响，早起暂停营运。气象署表示，这波雨势会继续到礼拜2的日时啊，尤其是东北部地区要继续注意。稍落来，唔那大雨也会降温，15后半就开始，新一波冷空气流南，甚至会达到强烈大陆冷气团的等级。那预计的话，最低温出现的时间预计在周一晚上到周二的清晨这段时间，在整个中部以北跟东北部的低温就会降到9到11度左右，强地区在13到15度。为礼拜2暗到透早3000公尺以上的悬山，甲后礼拜1拜2北部地区2000公尺以上的悬山，那水汽温度配合气象署分析有机会落雪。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即阵一直传出海缆受损、互人破坏的状况，影响台湾对外通信安全。美国学者是呼吁川普政府支持台湾发展低轨卫星通信系统，反制中国破坏台湾海缆的冲击。另外，咱的江建基推出台湾第一套 KA 频大低轨卫星射频晶片组。学者分析，关键的技术晶片过去拢爱为国外买，未来可能通国产。最近常常传出海底电缆线受损，甚至被破坏情形。好消息是，进前发生部分芯线断去，而且伫今年1月16发生全长障碍台马地质海缆，14已经修好啊。台湾马祖之间的通讯恢复向海缆传送。9月底，佫传出中国宽义轮、洪太湖涉嫌诱断台澎3号海缆，准则被海巡押返去台南安平港，调查是毋是故意破坏。因为海缆修起来是了时了工，美国学者白曼甲琼斯导师呼吁美国川普政府支持台湾发展低轨卫星通信系统，缓解中国破坏电缆对台湾另外通信的冲击。低轨卫星的技术来说，它不会固定在一个地方，那覆盖范围也广，要破坏它的这个通讯来说，也有一定的难。在海缆有被中断的时候，提供替代性通讯的一个方法。学者认为，应先甲成立亚马逊等国外低轨卫星计划合作，确保通讯的安全。经济部也领军18间业者去美国参加全球上大卫星产业展览会，其中江建义推出咱第一套 KA 频大低轨卫星射频晶片组，功能甲目睭的角膜当中的感光细胞同款，属于低轨卫星当中的关键技术。以前拢干来影响外国来买，即马有机会家己做。在做晶片以外，它有这个软体以外，还有一个就是说韧体，还有一个是硬体，所以3体必须要能够切入这个太空这一块。刘正干表示，相关晶片若因国产，那代表伫太空领域有关键突破，未来也会影响一卡应用到军规甚至商用，佫是向外界展现台湾的卫星通信科技发展的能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G7 外长14发表联合声明，支持台湾有意义参与国际组织，强调维护台海和平的重要性，而且删除一个中国政策的讲法，鼓励透过和平的方式解决两岸的问题。台湾的外交部是表达感谢，强调会继续甲民主国家强化合作，但是这敢代表欧美对中国的态度开始较强硬。学者是分析，也佫需要观察，也建议政府继续强化甲欧洲各个议会的交流合作。
G7 七大工业国集团外长同齐协商，也搁伫当地时间10时发布联合声明，支持台湾有意义参与国际组织，也强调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搁一摆反对任何单方面以武力还是协调改变现状的企图，鼓励和平方式解决两岸问题。也先对一个中国的政策表示，咱国外交部表达感谢。外交部对于 G7 成员持续与具体行动展现对台海和平稳定的坚定支持，表达高度的欢迎与诚挚的感谢，将持续与 G7 成员与友盟国家加强合作，并携手打造非鸿供应链。因为美国国务院官网理会德三度无支持台湾独立的文字，外界解读欧美国家对中态度转向强硬，学者分析，虽然 G7 罕见暂度过去，为要安打北京所提起的一个中国表述，也毋过因为内部成员各自对中政策无同，也爱进一步观察，建议政府继续强化甲欧洲各国机会交流合作。他拿掉一个中国政策，不表示是说他就不遵守了，跟各国的议会啊，包括英国也好，包括这个德法也好，甚至是加拿大、美国，我觉得跟日本还是要保持好的关系。另外，美国对台海的态度，学者认为，因为美国总统川普的政治风格有无确定性，未来可能形成的参习会会是观察重点。美国共和党众议员唐纳德斯等人则是提案，希望美国将台湾当作正式名称，避免用中华台北以反击中国政策的领土主张，爱强化挺台立头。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这摆 G7 外长会的联合声明也呼吁罗西亚赶紧同意陆俄停火协议。美国总统川普是派出特使加普廷会谈了后，讲状况是真有进展。伊也要求普廷放过库苏克地区，互人包围的乌克兰士兵。普廷讲是呼吁这寡乌克兰士兵爱投降。乌克兰宣布接受美方提出的30天停火协议了后，川普派特使为科夫到莫斯科来会见普廷，推动接受协议。伊讲对话真有建设性，真有可能结束这场可怕战争。川普讲，即阵有几啊千名的乌克兰军队伫俄国西部的库斯克地区，互俄军是完全包围着，处境是真危险。伊强烈要求普廷了解这些人的性命。A group of Ukrainian soldiers right now that are actually surrounded. And that's not good because we don't want them to die. Enough people have died. The standpoint about a ceasefire and ultimately a deal, some pretty good vibes coming out of Russia. 甲川普特使会谈了后，普廷讲总体来看，代志开始有进展啊。近期来可能甲川普直接通话，对库斯科的乌克兰军人命运，普廷呼吁因放下武器投降。Для эффективной реализации призыва президента США необходим соответствующий приказ военно-политического руководства Украины своим воинским подразделениям сложить оружие и сдаться в плен. 普廷进一步表示，对川普政府的30天停火协议安怎运作，也有真大疑问。这点后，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一个正伫加拿大参加7大工业国峰会外长时真关心，控诉俄国拖延时间无诚意。美国国务卿卢比欧是讲对停火协议真信心乐观，呼吁双方爱让步。会后联合声明也支持乌克兰领土主权的完整，内容是提到对俄国有敌意的讲法加严厉批评，互俄国会在重回谈判桌。声明内容也施加压力，爱俄国赶紧同意这停火协议，若无会推出新一波的制裁，并且对乌克兰提供另外援助。公司新闻是会长报道。加拿大新总理卡尼14宣誓就职，面对川普发动关税战，加想要并吞的意图，伊搁一摆宣誓，加拿大永远袂以任何形式成做美国的一部分，也是希望甲川普透过沟通促进双边的利益。I, Mark Carney. 加拿大前央行总裁卡尼14宣誓就任加拿大总理，要率领国家面对美国关税战可能撼动规个经济轨迹，表示其台伫正确时机甲川普通会。伫主权问题是表示寸步也无要让。We will never, ever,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be part of the United States. We respect the United States. We respect President Trump. We'll both be looking out for our countries, but he knows, and I know from long experience, that we can find mutual solutions that win for both. 卡尼将对个人数大精简，强调施政两个优先。第一是伫面对无合理的贸易行为的时阵，保护加拿大劳工甲家庭；第二是减少政府开支，来投资更较侪资金发展国家。
卡尼表示，目前无访问美国的计划。几日了后，会受邀请去巴黎、甲伦敦，甲英法领袖讨论各种经贸商业机会，也有甲欧洲、加拿大的峰会安全问题。多元发展影响美国的强势外交压力。卡尼是加拿大第一个无议员或者是内阁经验，因公是政治素人的总理。伊出台进行民调制度，而且甲川普关系无好的杜鲁道，也带动执政党的名声来回升。不过加拿大原定10月之内爱大选，卡尼可能真紧的宣布提早举行，确立民意的基础。若无在野党也会发动无信任案。公视新闻是会中编译。来看伫关务国家森林游乐区内底，有一张超过87岁的烟花是台湾的原生种。当年3月中花就会开满满，不过今年受到气候影响，花期是甲往年比慢1礼拜左右。目前开花状况约8成，当地人讲未来1礼拜应该是烟花大开的时阵。山顶落雨毛啊，加上蒙雾，白色烟花对方咧摇，远远看过去，就亲像落雪同款。民众赶紧摕相机翕落来美丽风景。关务这张烟花树已经87岁，目前悬14公尺，会当讲是北台湾上大张的无瑕烟花。实在是太美丽了，尤其在雾里面。那其实我们看2种情形，昨天来的时候有太阳，是一种光景；今天是在雾社里面，又是一种光景。2种光景都很棒。在云雾当中看，真的感觉不一样。平常我们都是在阳光明媚的地方看到樱花，第一次在这个观雾当中，这个雾真的是，那空气太好了。照过去记录，当年3月中左右，这张烟花地开满。不过今年受到天气影响，目前花率差不多开8成，但是想要看烟花大开，差不多该等1礼拜。今年前一段时间都很冷嘛。还是对樱花还是有一点影响，因为它慢了差不多1个礼拜左右。这几天有下雨，可是我们都没有落花，都没有落下来，这样差不多在1个礼拜会满开。只要太阳出来就会更快的，这样。或者也提醒游客来这赏花，千万唔通踏入去内底，因为樱花树的土马若是互人打过，会变杂白，就紧特别多喘气，无才调吸收养分。古来树仔地营养不良，熬破病，所以希望大家做伙来守护樱花王健康。记者杜君和新潮报道。配合文化部的台语家庭计划，宜兰县文化局伫咧今仔日伫化良一村是举办台语市集活动，互囡仔通哪耍哪学台语。现场也有邀请传统艺术团用宜兰腔来表演念歌。表演团体表示，希望透过这款艺术表演，通甲传统艺术、佮有台语宜兰腔的水传予后一代。一粒柑仔，2粒柑仔，安尼摕起来安尼吼，3粒柑仔，安尼你个挑战成功啊！要试看卖无？蛋沙包用台语算最高的数量。宜兰县文化局拜六伫化良一村举办台语市集，除了有关卡通耍，也有艺术表演。就算是落雨天，也是有不少家长带囡仔来耍。阮本身就讲台语，阮有排档，阮来遮排档，阮是宜兰的台语共学，所以平常时拢是有讲台语的故事，互囡仔听。好耍啊！好耍，安尼你平常时间会讲台语？会啊，甲阿公阿嬷讲。小弟啊帮忙煮酒粿，大兄暗对食亲肥。唱大过琴、吹念歌，伊是具体念歌团唱艺术团的团长吴玉缇。台湾各地的台语有腔口差，吴玉缇希望透过念歌，那传承念歌艺术，也传承宜兰腔，予后一代。因为阮宜兰有一个腔口叫做，就是宜兰腔，水水软软食饭配卤卵，咱的台语渐渐要失落啊！我一直感觉讲，咱会当用念歌来讲台语来教囡仔，甚至用歌谣。宜兰腔其实是代表咱宜兰县真重要的语言呐，所以阮是讲即摆时代的变化吼，甲阿公阿嬷可能都有一段的落差，所以阮希望透过这个计划，会使把这个台语保留落来。这个市集是宜兰县政府配合文化部培育台语家庭计划推出的活动，通予台语家庭收集点数。文化局表示，初落来到年尾进前有100多场的活动，亲像意识杯的课程、表演、讲故事活动，互任何对台语有兴趣的家庭拢通参与。
记者郭不君、曾俊佑宜兰报道。肉丸是真有代表性的台湾小食，演变到大各地头拢有无同款的做法。亲像伫咧中华的北岛，就有真特殊的三角形的肉丸，就有在地文书团体举办行大活动，小解宝岛肉丸的发展过程，为食米来了解当地的历史。若到食饭时间，肉丸摊头前就会开始出现排队的人阵。伫中华宝岛电安宫附近，短短100外公尺的车路，就有6、7间肉丸店，在地文书工作者举办行大活动，小解宝岛肉丸的发展过程，佮特别对马祖来民众想要为食米来了解在地历史。肉丸有不同的流派嘛，那可能福州的移民就会在肉丸里面加红糟，就是其实用马祖话来说就是 “N 孬”。透过我们日常的饮食来了解文化，我觉得是一个相对比较轻松的管道。北岛的肉丸吼，内底佮有掺料以外，伊的皮佮有掺一寡就是油肠酥啊，有当时啊佮有导游啊，不同家的这个有不同的做法，所以我觉得就是北岛肉丸如果要深究起来，应该是还蛮有趣的。1898年，中部做大水，宝岛因为伫旧落水溪边，灾情严重，造成物资欠缺，当地人就甲番薯粉加笋仔角落去做成粉圆，互灾民食。后来才豆豆发展成有包肉餡的肉丸。物件歹种种番薯要保存，袂使互伊不价，所以咱就用水去甲洗迄个膏，就是做番薯粉。啊，拍了伊就有法度保存落来，来啃好做浆。啊，内底掺迄个咱对竹山落来笋仔角，吼啊用咱的猪肉落去调，啊用手安尼三载它挖出来，啊所以你看到宝岛肉丸吼，人讲三角形的，这是宝岛肉丸的特色。肉丸出现伫早年物资欠缺的年代，是先民用智慧做出来食米，演变到今各地头拢有无共的做法。但是无论是脆的、煎的、蓝红糟，也是胡椒猪肉，拢是台湾真有代表性的本土点心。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灵兰通是台中的中区，往过繁华闹热的街仔路，对着时代的变迁是渐渐啊稀微。不过，即马当地有居民甲少年辈咧拍拼经营，办市集、变装游行等等，互旧社区是重新搁再发展。因暗7点半，公司台记台青春台的网要带大家来看灵兰通，感受旧社区的风华，搁有新世代的活力。队伍内底古装、甲中世纪，甚至是怪物的打扮，和游行的活动闹热搁精彩。这是一阵台中中区在地人从2019年开始，透过举办市集游行活动，好因为都市发展变迁，所致渐渐落车旧城区，会当重新恢复用过的光景。现在这个活动叫做灵兰通散步纳凉会，和这个名的灵感是为日本时代街仔路的名来的。日本的一些战前的有名的商店街，上老的迄条街啊，拢叫灵兰通。拄啊好，就讲这条中山路就是最早上热闹迄条灵兰通，啊，就把这个灵兰通做一个新的一个品牌来行销中区。开桶仪式。台中灵兰通比愈节是活动主要的市集之一，透过这个主题的规划。互这个所在真少的历史文化会当重新互大家了解，嘛互市民来到这个巷仔底会当感受英国在地历史风情。一年一年拢愿意转来，伊就会对这个所在有新的想法，认为讲这个所在和以前无同款啦。这个活动会当互台中人去熟悉台中。现在造型真特别，嘛充满创意的角色。是为全台湾各地来的 rap 团体，因组成台湾实景角色扮演联盟，请真侪民众真热情，做伙加入游行。专工来参与的名古屋奥莫蒂纳西武将队，互现场充满日本的风情。灵兰通散步纳凉会，连接旧城区的历史甲现代活力，互无同世代的人伫遮交流甲相会。这个活动当年安尼举办，这个所在嘛豆豆产生新的风貌，嘛搁一届互在地人想起心中共同的城市记忆。记者洪兆生、吴一修综合报道。新闻最后，明仔天气如何？咱来看各地头的详细天气资料。北部地区12度到14度。
中部地区12度到17度。南部地区16度到23度。东部地区14度到22度。广岛地区10度到18度。接下来是未来3天的天气状况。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记台的暗新闻。稍等的，请继续收看《青春咱的梦》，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灯火渐渐倒起来，照出世外的脚印，嘛，互咱看到共城府的故事。这个活动会当予台中人去熟悉。